跟你现在身上的衣服是同色系的，我觉得超赞的。不用盖，盖完之后往下扣，它自己会盖上哎。早鸟优惠哦，一个只要900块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Mandy， 我是 Kyrie， 我们算是一个超级饮料控。超级喝饮料控。对，然后你们都知道喝手摇饮的话，其实蛮不环保的，杯子啊不是塑胶就是纸杯，其实超不环保。保丽龙。对，现在的话我们都是自己带，就是环保的那个提袋，就可以挂在摩托车上。对，因为我们如果是在家附近的话，通常都会是骑车出门比较多，而且手摇饮就会有沫数的问题，500沫啊、700沫。然后我记得我有一次买了一个饮料杯，我就很高兴要去装手摇饮，因为我没有注意到沫数问题，因为它看起来好像很大，然后买了一个之后我就去手摇饮店，我就说我要点一个大杯的，就他就跟我说再装不下，所以我就一直在找寻一个可以兼顾我喝大杯的那个状态，就是大杯要700沫或750沫嘛，然后还要可以套进去那个饮料袋，然后还有我们出门骑车的时候又要可以随身带着，哦，超难找，根本找不到。有些是只有盖子，但是没有吸管，对，就要放在包包里，又怕漏出来。然后有些是有吸管，你吸管又没办法盖起来，而且你一直漏在外面的话，又脏灰尘。现在又疫情，目前还没有找到一个可以兼顾的。然后重点就是饮料控的话，也要精打细算。因为为什么我们会用环保杯啦？还有一个很大原因，你说7月的时候，政府有发布去点饮料用环保杯，就是可以省5元。超划算，所以我们就一直在找一个合适的环保杯。最近发现一个很酷的饮料杯，也蛮实用的啦。对，而且它也好看，好看很重要，对女生来讲，就颜值超重要。也就是它叫做饮酷杯。饮酷杯哦。哎，我看到这颜色超可爱，那个奶茶色系的。还有另外一个颜色啊。它其实有很多种颜色，然后我们这体验2种颜色，一个是奶茶色，就是现在很多女生喜欢那种裸色系的。像我就是喜欢裸色系的，但是我发现这个绿色我很喜欢。我觉得这个很好看，这很好看，它是有点莫兰迪绿，它的整个设计都是偏莫兰迪色，有点文青的感觉。对，它的颜色一共有5个颜色，黑色，然后奶茶色，然后蓝色、青色，还有它的原色系。原色系是有点像不锈钢，有点太空感，有点酷的太空感。你喜欢哪一个？我会选这个，这跟你现在身上的衣服是同色系的。其实这个也不错哎，我蛮喜欢这颜色的，因为它这样的话就是很好辨认，不会不见，对，不会不见。而且你们看，它其实它拿起来跟我之前买的那种环保杯差不多大，但是它里面可以装得下750ml。它是大杯的容量。对，就是如果我们去喝要加珍珠，你不怕难出来。然后重点是它里面是双层304不锈钢，对，保温保冰。对，我觉得超赞的。它可以保温的度数就承受到65度以下都可以。接下来这个饮酷杯，它搭配饮酷杯带，饮酷杯带超可爱的哦，是那种棉麻材质，然后有点文青风的感觉。它针对饮酷杯的专利特别设计的杯带，所以它是刚刚好，定制的啦。对，定制就不用担心说买了一个杯子，然后又找不到杯带。超可爱的哦，也很方便拿，因为它是空间蛮大的。然后呢？它神奇的地方在这里，这个地方很强，它是有缩腰口设计哦。这有个缩腰口设计，它刚好可以卡在机车的边上。我刚有试过，还蛮厉害的。而且它很方便，它就这样往下卡，就卡住喽。对，它有一个很厉害的地方，你看我打开来喝饮料，好，喝完就不用盖哦，就不用盖哦。喝完之后往下扣。它自己会盖上哎，很厉害的专利设计。所以你们有时候骑车的时候，就是突然就绿灯了，然后超慌张，没关系，直接把它挂下去。挂下去之后，它自己就会盖上去了。而且这好像蛮稳的，它不怕掉，掉了还会害人家撞到。对，然后有些饮料放着，然后你就风一吹掉到地上，然后别人骑过去撞到，超危险。不只喝鲜奶茶可以用细的吸管，如果加珍珠的话，也可以用粗的吸管哦。我现在要出门啦，直接挂上去。超方便呢！我现在要出门了，拜拜。拜拜。它这可以这样子往上扣，扣紧之后呢，再放到袋子，超方便哦。然后我就怎么晃都不会漏，可是怎么晃都不会漏哦。可以跑，可以怎么跑都不会漏。然后我现在里面给你们看，我里面已经倒掉了，好，倒掉，然后我拿起来还是不会漏，超强大的，赞哦。试用了2个礼拜，抢先试用。我们现在出去骑车的都很方便，就直接带它。开车啊，出门工作就可以。对，然后就可以喝饮料。我觉得很方便的一个点是它的杯口就有8.5公分，手是可以完全伸出去这样。伸得自己里面洗。对，然后它的杯底大概有6.5公分，就直接整个手伸进去洗，我觉得很方便。而且他们的杯盖也很方便，就是它只要在清水下冲一冲就可以了。它
算是很好清洗的一个杯子。然后他们现在早鸟价，早鸟优惠哦，早鸟优惠哦，就是一个只要800-900块差不多。因为它的容量够大，然后又可以保温，然后又清洗方便，然后又好看，然后 CP 值又很高，是台湾团队研发出来的专利。然后在复制阶段，然后身为台湾人就要支持台湾人啊，请支持一下哦！我是真的很推这个产品，赞哦，赞哦赞哦！那我们这一集的酷贝推荐就到这里啦，谢谢你们收看我的频道，谢谢你们收看我的频道 ，NCC 喽，NCC 哦，拜拜。我可以来台北没有吃后巷的，后巷是最好吃的烧肉店啊！叫什么？安后巷啊？上面有金箔，什么？